各位 JCCon 2021的听众朋友，大家好，我是 Lawrence。简单自我介绍一下，我从2017年开始玩 Clojure 语言，因为台湾也没有什么人在玩，不知不觉我就变成 Clojure Community 线下活动的 organizer 之一。每次我们在博朗咖啡聚会的时候，大概就四五个人参加。然后从2018年开始，JCCon 邀请我来这边当讲者，可能就是跟大家介绍 Clojure 语言，因为它也是一种可以编译到 JEVM 上执行的语言。然后不知不觉呢，就每年都来讲。然后一开始来讲的时候，听众都非常少。然后，隔年也来讲，听众也还是少。后来呢，我终于领悟了一件事，就是我在我的 talk 的题目里面，把 closure 这个字移去，然后，听众就变多了。到去年的时候，整个房间里的听众是满的。然后，所以后来我在想说，也许这个就是题目的问题。然后今年我谈的题目，也是没有 closure，然后希望能够为各位带来价值。那如果各位待会在我的 talk 里面听到我很用力的帮某个程式语言打广告，你不用怀疑，那个就是我今天的重点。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 Lawrence。今天为各位带来的题目是《The Obstacles of Developer Productivity》。会来谈这个题目，是因为我曾经帮一些新创公司做软体工程新资深软体工程师的面试。然后在面试的时候，我通常会问几个问题，比方说你如何出错？你如何提高软体工程师的生产力？对这个议题有什么看法？然后，我询问过的那个 candidate，他们通常会讲出说他们认为该怎么做可以提高软体工程师的生产力。然后，但是当我去询问说，你一个有效的提升生产力的解决方案，通常会解决掉这个阻碍生产力的问题的时候，当我询问这个的时候，反而这些应征者并没有回答得很好。那所以这就引起了我的兴趣，觉得说，那妨碍生产力的要素是不是我们这是一个很好的题目，我们是应该来好好讨论它。所以这就是这个 talk 的缘起。那在谈这个 talk 的时候，我会分成四个层面来讨论它。然后其中有两个层面是直接跟软体工程师相关的，然后另外两个层面是表示管理相关的。那我们就从什么是生产力来开始谈起。首先，什么是生产力呢？我认为软体工程师的生产力应该要从成效去除以达成成效所花的时间来定义。那什么叫成效呢？一般来讲，对企业来说，客户成效与知识都在企业之外。那为什么成效要在企业之外呢？什么是企业之外的成效啊？通常是指利润、企业的形象、客户的满意度、市场占有率或者说你有多少时间推出市场，这样客户可以直接感受到的东西，可以成为成效。那有些听众朋友可能会觉得说，难道说软体工程师的生产力不能就纯粹用我们开发软体的速度来定义吗？为什么一定要跟企业外部的成效产生连结呢？这个定义其实没有所谓对与错，只是我个人主观认为应该要用这个方式来定义会比较合理。为什么呢？因为我举个例子，像效能改进，其实它是一个相对容易比较软体工程师生产力的一个点。比方说，有经验的他做效能改进，可能说哦，他就可以真的提高很高的效能，就资深软体工程师嘛。然后有家不是那么有经验的，他可能就只会调几个参数。好，那可是你今天如果要做效能改进，是不是一定是会产生所谓的需求？那需求从哪来？往往就是从客户来，因为你的软体如果没有很多人用，不是说当很多人用的时候，有时候你连 JVM 的那个garbage collection time 这个都会变成一个，这个部分也要去做效能改进。换言之，就是因为有客户的需求，所以你才产生了我们的工作，然后因为有了这个工作，你才会
有所谓生产力，所以我会认为说生产力这个议题你不可能脱离客户的定义，所以我在探讨这个议题的时候会把生产力用成效去除以时间来定义。好，那我们来看第一个常见的问题，我们大家都知道说在有一本很有名的书叫什么《The Art of Computer Programming》，然后可努斯说过一句话说。过早的最佳化是一切罪恶的来源。那他的这句话怎么说？这句话就是说，如果说你有一个软体的系统，然后你要对它做效能改进，那这是一种最佳化。可是如果说你还没有 locate 出一个关键的会妨碍它效能的位置的时候，你就对它整体的去做效能改进的时候，往往会变成说你的程式码变得非常低阶，等到你之后你要加功能的时候，就非常难加上去。所以说，过早的最佳化是一切罪恶的来源。然后意思就是说，如果你要最佳化，你应该是先去定位说哪边需要最佳化，调那个部位就好了，然后而不是在专案过早期间就开始做最佳化。那这个概念，我觉得其实不是只有在效能而已，其实很多时候我常常看到说。有些生产力为什么会无法提高，就是有类似的现象。比方说，他在专案开始的时候，过早就已经决定了复杂的系统架构 architecture。他认为说，哦，这个专案很容易产生 bug 啊，所以他就使用了非常复杂的型别 complex type。然后他说，一定要完整的测试才能阻止 bug 的产生，所以他就说啊，我们一定要追求100% test coverage，然后甚至说，哎，我觉得 design pattern 很好啊，就赶快用，然后或者说有一些很酷的 library，好像用了将来的我们就会有什么什么特质。那其实某种程度，如果大量的使用这些东西，某种程度这些都会形成过早最佳化。哦，其实看这张图，就是说。我们现在常见的 standard system 就是说，哦，你有 user，然后 browser 的 application 就前端嘛，然后 rich 前端，然后就会有 state management，透过 API，然后后端就 microservice 要考虑它的 response time，还要 message queue，然后资料库还好几个。然后可是右边呢是极度的简化，就是说，好，你也不要分前后端了，前端呢就只要有 address 功能也就可以了，哦，那甚至用 jQuery 也行。那如果说前端就没有这么多 state management 的时候，其实所有 state 都只用在这个 application 里，然后它也就只有一个资料库，而不是说哦好几个资料库，还有 message queue。那其实，我相信如果有一定开发经验的听众朋友都知道说，说是右边这个开发速度比较快，因为你会省掉很多很多为了效能最佳化、为了 security、为了failover 这些需要开发的程式嘛，而你一开始开发之后，你后续你每一个功能，其实你都要为这些特性而做一定的开发。然后好，那我们解释完了这个我们工程师常会做到过早最佳化的问题之后，那我们要如何避免它呢？我在写这一页之前，其实我一开始写的是一句话，就是你要专注于你的问题。不要不停的去寻找很快乐、很 fancy 的 solution。然后我写下这一页之后呢，我就突然想起来说，当我还年轻的时候，我好像听了我的前辈、不同的前辈跟我讲这句话，说 "Focus on problem, don't chase solution"，讲了3次，但是我都没有听懂。然后，所以我在写这一页的时候，我觉得说，如果说你问你自己说，我应该用叉叉叉吗？比如说叉叉叉可能是一个 solution，可能是复杂型别，可能是比较很炫的 architecture 的时候，你问你自己说，我应该用什么的这种应该不应该，然后答案或是 yes or no 的时候，我觉得你就可以脑筋发一个警讯说，你不要问你自己这个问题，你要问你自己说，例如说你今天如果你要用complex 的 architecture，那你可能是要高可用，那你可能可以问自己说，如果我要达成高可用，我有哪些 solution？然后高可用就是你要追求的圈圈圈，这个你要追求 property。然后接下来你要问你自己说，高可用是真的需要的吗？我公司现在需要的吗？我现在就需要它吗？那第二个问题就是说，我真的需要吗？我现在就需要它吗？这个就是处理你有没有过早最佳化的问题。然后第一个问题就是说，我有哪些 solution？就是说，
其实你要达成一个目标，很多时候其实你有不止一个路径可以选。那如果你问你自己的是前面第一个问题，我应该要叉叉叉吗？No，你的答案可能就是 yes or no。那如果你答错了，那你可能就用下去了，而且是在过早实验用。那如果你用第二个问法来问你自己的时候，你就相对比较有机会让你的思考到比较深的一个层次去做更充分的考虑。所以这就是我对于说如何回避过早最佳化这个 obstacle 提出的解决方案。好，那我们再来谈第二个问题。第二个问题是这样，很多时候呢，我都觉得说，我跟人家讨论说，什么是妨碍软体工程师？严格说是应用软体工程师 productivity 的要素。很多人都跟我说是 software complexity。那什么是 software complexity 呢？那也有很多人都认为说是 line number，就是说系统太大了。然后有一个人叫 Paul Graham，他是戏骨的创投教父之一，他就曾经写过一篇文章叫 Beating the Average。然后 Beating the Average 其实他有一些写错的地方。首先他写说，他说 line number 是 programming language productivity 最重要的要素，它是就是说函数是决定生产力最重要的要素。所以一个程序语言呢，如果说它达成同样的功能，它使用的函数越少，生产力就越高。然后呢，由这个东西来推导说，哦，Lisp 这种语言它有一个功能叫 macro，它可以用程式码来写程式码。所以呢，从这个角度来看，Lisp 可以用最少函数写出最多的功能，所以 Lisp 必然是生产力最高的程式语言。那其实我认为他的论点，他的这篇文章是错的。那错在哪里呢？错在其实 software complexity。就是人所感受到的这个 software complexity，它并不是主要由 line number 所决定。能够造成 software complexity 最重要的要素是 mutable states 跟 control structure 这两个，对于我们人主观所感受到 complexity 的影响，远远大于所谓的 line number。换言之，今天并不是说哦，你今天有两个系统，一个系统1000行，一个系统10000行，就一定是那个10000行的比较复杂，不一定。line number 这个函数不是最重要的要素，最重要的要素是什么？最重要的要素是 mutable states。那这时候就要谈一个歪打正着。我年轻的时候就是因为看了 Paul Graham 这篇文章，然后决定说好，我来学个 Lisp，然后我就选了 Clojure。然后我用了 Clojure 以后，我确实觉得我生产力大幅提高了。然后我也上网去查说，大家觉得用了 Clojure 的，觉得自己生产力多高？然后大家的说法是说，大概觉得比起原来写 Java 的话，大概快了5倍；比起写 Node.js 大概快了3倍。可是 Clojure 难道它提高点标和生产力最重要的是因为函数少，而不是 Clojure 它能够让我们写得快、生产力高，是因为这个语言协助软体工程师处理好 mutable state 的问题。那什么是 mutable state 呢？首先这边要做一个词汇厘清，就是当我们谈到 software complexity 的时候，我们谈的并不是 algorithm complexity，我们在谈的东西并不是 big O，并不是这个东西哦。我们在谈的 complexity 是 software complexity，就是会被 line number、会被 mutable state、会被 control structure 所决定的这个software complexity，是一种人主观感受到的痛苦。那要怎么样更好的形容它呢？其实，这时候我们就要回到一个问题，说我们人是怎么样来理解一个 software？因为其实对软体工程师来说，你今天你要开发软体的时候，你如果不能理解你的 software，其实你是没有办法开发的。那你有什么方法来理解它？其实主要就是两种方法：第一个 informal reasoning，第二个 testing。testing 大家已经知道，就是你比方就要写 test 嘛，就是透过 test。然后知道它的 input 跟 output，某种程度就可以一定程度的来理解这个 software system。那 informal reasoning 呢？informal reasoning 其实就是把你这个人当做 interpreter 一样，你看到一行一行的，就放到你脑筋里来执行。那这个 informal reasoning 呢，它就
严重受到所谓的七物鉴法的影响，因为我们人的脑筋思考极限，就是你脑筋就是你的短期记忆，就是所谓的七物鉴法的。所以如果说你今天在执行这些函数的时候，你发觉说你必须同时考虑超过7+2个物件的时候，大概就受不了了。那这也就是为什么 mutable states 让我们会特别痛苦的原因，因为 mutable state 它就会强迫你的脑筋必须考虑超过七物件。好，那这时候大家说，那到底什么是 mutable states 啊？好，其实什么叫 mutable state 呢？我们要去想一个概念叫 identity。什么叫 identity？ 就是说举例子好了，你今天如果你开发的软体它是一个卖水果的商店，那你今天会需要有一个你的卖水果商店的资讯系统，那你这个资讯系统它要去透过某个方式去 modeling 去模拟这个现在店里持有的水果，例如说前天是三根香蕉，昨天是两根香蕉，后天是两根香蕉加一颗苹果，因为又买进一片苹果，然后昨天是卖掉一根香蕉，所以剩下两根香蕉。那这种去模拟这个状态变化的，随着时间发生状态变化的方法，其实这种状态的变化，它就是一种会改变的 state。所以会有 mutable state， 这个是资讯系统在我们真实生活中的很常见的现象。但是我们电脑在我们在写程式的时候，要如何来对这个东西做建模，其实主要有两种不同的方法。传统的方法是怎样的？就是你用一个产生一个变数的区域，然后这个变数的区域就是标记为3，哦，就是三根香蕉；标记为2，就是两根香蕉。然后你就是不停的修改这个变数的区域，就是现在大家看到的图上面的区域，对吧？所以你会不停的修改这个变数的内容。那另一种来对mutable state 这种可变状态建模方法，则是说，如果你的状态改变的时候，我就生成一块新的 memory 来放这个状态。所以呢，在第一种建模方法，观察者观察的永远是同一块 memory 的 trace。然后第二种建模方法，你每次当你状态改变的时候，你就会 allocate 一段新的 memory 来放这个状态改变。所以你的观察者看到是一个 reference 去指向不同时间不同的状态。那第二种方法就对于你要写出正确的程式来讲就会容易得多。因为你想象说你今天如果有平行处理的时候，这个方法就差非常多。这其实第二种方法这就已经跟所谓的 functional programming 产生了连接。那所以接下来我们就进入今天一个很重要的点，就是说，好，我们如果已经知道 mutable states 是妨碍 developer productivity 一个非常重要的要素，那我们要如何减少这件事对我们造成的负担？那如果你是一个 programmer， 那我很建议你就是用 functional programming。因为你把这个 state 管理好，你在 trace 这个程式码的时候，你的头脑就容易把这个东西想清楚。然后很多 functional programming language 它就会提供你 immutable collection。透过使用 immutable collection 的时候，其实你在 modeling 这种 mutable state 的时候，你的问题就已经少很多了。那如果说你没有办法选用，例如说 Clojure、Scala， 你没有办法选用这种 programming language。你其实你可以考虑一个 workaround 方案，例如说你可以使用 immutable 的 collection， 透过 library support 来提供。那其实像 JavaScript 它并不是一个 immutable， 它并不是很纯正的 functional programming language。可是其实像 JavaScript 它在前段的时候它用 Redux， 其实这就是一种使用 immutable collection 的一种做法。那如果说你今天你不是 programmer， 然后你也被 mutable states 影响了，比方说你用一用软体，然后就当掉了，或者是不正常运作。例如说，我曾经有看过伙伴们说，他用他的编辑器的时候，他使用很多插件，然后突然他要存档的时候，行与行之间莫名其妙就冒出了10个空白行，这时候该怎么做呢？我曾经遇过这种情况，然后我就跟他说，这种情况感觉上就是 mutable state 导致的要素。那
Mutable state 导致的话，是不是可能是有一个变数，它现在被写入了一个隐藏值？那你要怎么让它回复原状啊？那就重开啊，就是它就把所有的插件全部关掉，再重开，然后把编辑器关掉，再重开，哎，完就好了。是说这样子也错失了一个机会去把这个 bug 抓出来。可是毕竟你是使用者嘛，你只要你的 process state 恢复正常，你也就可以去做。所以就是我对于如何处理 mutable state 提出来的做法，然后再来接下来我们就要开始进入所谓管理层次的问题，就如同我一开始所讲说，developer 的生产力，它并不是单纯的只有 developer 的工作，它跟我们的环境是很有关系的。那于是呢，我们就可以来探讨一下我们怎么工作。那其实大部分的时候，我们工作的时候，就是说我们的管理阶层可能会请 developer 说啊，你要估计一下你软件开发时间啊，然后他就开始追你的 deadline，然后你的 deadline 如果 miss 的时候啊，可能就开始施加一些压力，说哎，怎么 miss 啊？那你下回估时要准一点啊，不然我没有办法跟其他人交代啊。我对这件事的看法是说，其实，其实我在职场上很多时候就是会遇到下班了要展现职场成就，心里想的就是圈圈圈叉叉叉，然后嘴巴想说 OK 好。那为什么会有这种感受？为什么会觉得说，心里其实，我不知道是不是所有人跟我一样，有时候身为一个 developer，你在估时间，然后最后时间 miss 掉的时候，你会有一种说，这是我的错吗？为什么我觉得好像对我不是那么公平？因为我在估时的时候，我就是面对一个 uncertainty。那所以其实这一件事，我就会觉得说，这是一个很值得探讨。因为说，管理阶层其实如果说比较好的情况是说，管理阶层他就是曾经有做过 application programming 的人晋升上去，所以他也知道说估时这件事。它本身就是有其极限，工程师很难做到精准。那你已经知道说，估时这件事就是去对所谓的 uncertainty 这个不确定性做估时，那你可以在管理方法上做出什么改变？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值得探讨问题，因为现在其实业界就说哦，例如说大家用 Agile，就大家全部都用 Agile，那用了 Agile 后，难道就不用估时了？还是一样估时啊？你只是估时了以后哦，每周。就是例如说两个 sprint、三个 sprint，那如果你估时不准，那从用两个 sprint 用了变成用到20个 sprint 才把 project 做完，那是不是工程师还是一样被管理阶层念得满头包？那所以，我对这个观点是说，其实管理的重点有没有可能我们不止管理人，我们要去管理所谓的不确定性？那什么叫对不确定性的 uncertainty 做管理？那我会觉得说，其实管理阶层他可以他去问一些问题，比方说他在工程师在提出估时，他不是说不管了你无论如何你给我估一个时间，当他希望工程师估时的时候，他就说，有没有所谓的兔洞 rabbit holes，就是说这个东西，比如说你今天你要开发一个 feature 一个功能。那有没有可能你在开发这个 feature 的时候，你需要使用的特殊的 API？那这个 API 到底有没有办法动？或者说你在实验让它动的时候，你会发觉说，哦，你要过一个 authentication，然后这 authentication 又需要满又要什么 library support，然后这样一连串下去就没完没了。那如果说你今天在估时的时候，你就直接问了，说有没有兔洞？那你的估时是在有兔洞的情况下估不都出来了，还是没有兔洞下估出来的？那同样的答案有跟没有，我相信这个估值的精准度可靠性是有很大的差异的。那再来第二个问题说，这个工作有没有被所谓的 shape up 是塑造出来？那其实这时候其实我觉得大家可以去找一本电子书叫 shape up，它有中文翻译版哈。在线上中文翻译版叫塑造工作，它的概念讲说，像软体开发这种工作，它本质有不确定性，所以呢，其实大家可以看到底下那个图，它的前段可是所谓的上坡，后段是所谓的下坡。什么叫上坡？上坡就是说
你在开发的前段，你常常都是要先去处理那些未知的情况，例如说，那个 UI 它到底有哪几张图，有哪些地方是一定要做到的，哪些地方是可以好撸过去的，然后有没有什么 library 是一定要用的，有什么 library 是可以不用的，有什么事情是一定要达成的，然后那些要一定要达成的事，是不是要花时间去研究？那那些都是未知的。那等到那些未知的都被处理完后，终于到达上面，剩下的就是不停的写程式，堆积打桩点。那所以呢，其实像在 Shape Up 在塑造工作这本书，它所提出来的有效率的工作法，它就是以这个为基础。它提出了很多概念，它例如说，它就会说，它可以说，我们每一个开发周期是6周为单位，然后呢，如果说今天我们有一个 feature 6周还做不完，甚至加1周也还做不完，那就放弃。因为有没有可能，其实这个东西它就已经发散？那你塑造出来工作没做成，6周没做成，有没有可能其实就算 double 也不会做成？所以这时候他就确立了一个问题，可以被回答：什么时候要放弃？因为我相信我在我过去工作经验里面，很多时候都是一头栽进一个不会很难完成的工作，然后投入了大量的努力，然后只因为就是说，我们工程师要展现不屈不挠的意志，一定要把事情做完。可是实际上，这对公司是好的嘛？有没有可能，其实公司有更高排序的东西？然后，如果你有一个系统，可以让大家说，这跟我们预测不一样，好，超过就那个保险丝就烧断，立刻放弃。那有没有可能这样子，我们的资源可以被更有效运用？然后再来第四个问题说，我们如何呈现专案的进度？我认为用甘特图当然是不对的。其实我觉得用这种像上山下山的，其实这比较有意义。因为如果说你今天还在上坡阶段，代表说你的估值很有可能是会跑掉的。一旦你过了山顶，把那些不确定性的要素都开了以后，你对时间估计的准确度、可能性才产生了有效度。所以我对于这个如何管理不确定性这件事的看法说，非常推荐大家去看一下《Shape Up》这本书。我觉得这本书所提出来的软体专案管理的方式，是比现在大家常用 Agile，更加针对这个不确定性的问题，提出了它的有效的做法。然后最后一点是所谓的文化问题。那文化问题，这个就是弥漫在我们的社会，弥漫在公司的文化，弥漫在那个角落。我举个例子，什么叫academic elitism？其实这个泛中文就是学历主义。学历主义是说什么啊？你是什么什么大学好，你就比较会写程式，真的吗？真的吗？那先不管说这是不是，其实这个东西它可能会有所谓统计性的相关性，可是它是因果关系嘛？所以我就问这个问题了。那还有就是说，我们社会的文化非常的鼓励学历主义，那我们是不是就是？我们的社会是去强化在学校里的竞争，可是问题说你在学校里做学的所学，跟你在做应用软体开发所需要的知识是一样的吗？为什么你用一个不同领在不同的地方所达成的成就来做之后的预测？然后再来。另一种，其实学历主义的另一种形式，后来大家发明的白板考就比较少用学历主义，因为觉得说白板考比学历更能预测软体工程师的产出。那我对白板考的观点是其实类似，就是说，其实白板考像什么口蒂的体这一种这种东西的考试，它常常都是考你，就是说，你写 for loop，你可以把程式写多快，写多正确。那可是如果说我今天是一个工程师，我就是喜欢用 function for loop。我用 functional programming 就是能够达到比较好的产出啊，那白板考他就不会去考这个啊。那可是我用 functional programming 不是能够比较好的去 handle multiple states 呢？不行啊，我一定要在白板上证明我在 traditional programming 的领域里面
也可以达成一定的成效，哎，我才有办法进到一间公司，然后透过我对应用软体开发的理解来达成，就是说，他白板考，我认为它是什么？它是奖励你很会解一些谜题，可是谜题是 puzzle，它不是真正的问题。你白板上解的问题可能是 dynamic 或鬼，可能是一些什么走迷宫啊之类的。可是这些东西跟你真实应用软体开发所遇到的问题，其实这不是完全一样的，甚至它有时候有很多时候是有很大的差异的。然后再来，我们文化还有什么？我们文化还非常的喜欢对我们的履历做最佳化。什么叫做履历做最佳化？我相信大家应该都有接过猎头的电话，然后猎头就会跟你说：“哦，你的履历看起来很好啊，什么什么，反正通常会讲些礼貌性的。”然后他就会说介绍你好工作，然后说：“哎，你这个我有特别的服务啊。”然后服务就是他会帮你修改履历啊。然后然后他有时候猎头还会问一下，就问一下，就说啊，你会不会用 MySQL 啊？你会不会用 AWS 啊？然后为什么会这样呢？因为就是说，很多公司他开出他职缺的时候，他就会列举很多这些，反正大家都写什么 Kubernetes 啊、卡夫卡啊、Golang 啊，好，都写说一些很帅的技术名词。那可是这些技术名词，我常常看到一种情况说，很多公司他不管他要不要用到卡夫卡，他就说我要找的人就是会用卡夫卡。这情况我觉得很常见。那如果说公司他在雇佣员工的时候，他就刻意去挑那些履历上写满这些技术名词的，就是 chasing solution 的人，哦，就是软体工程就是来卯起来说，好，我不管怎样，我一定要去尝试各式各样的技术。那、no, 可是，到底是哪些人会真正的把成效做出来？其实很多时候，你真正会把成效做出来的是要对这个 domain problem 做深入的思考。你今天你并不是一个系统，并不是哦，你用了一大堆卡夫卡，你用了什么 Golang，你用了 Kubernetes，这就叫好的系统。好的系统不是这样说的，因为我们写程式，它是一种经济的行为。它是如果是经济的行为的时候，它是对客户产生价值，它才有价值。那如果说今天举个例子，做一个应用软体，然后 SaaS 刚上线，它也许只有100个使用者。哎，只有100个使用者的时候，你真的需要去对 JVM 的效能做调教吗？你真的需要用 Kafka 吗？你真的需要用 Kubernetes 吗？你真的需要高可用吗？有没有可能，其实你并不需要？你如果决定做这个系统工程师，他就是非常的敢做决定，而且他有足够的经验去分析这个问题的本质。什么东西都只做需要的部分，然后他用简单的架构去做，然后让这个东西比较快上线，然后比较快找到说哪些地方是需要的。那有没有可能这样子才是对公司最大的利益、最好的结果？那所以我说这边是所谓的文化议题，就我们的文化，它就是对软体工程师做出奖励的时候，它就是用学历主义、白板主义，然后履历主义，哈，都是我自己 create 的词汇，就是说他总是去看说，哦，你学校成绩不好，成绩有多好，你在白板上多会写程式，然后你的履历看起来多漂亮，有没有用一大堆很帅的词汇、很帅的技术？那有没有可能你透过这样子，你的文化弥漫了这种东西的时候，我们身为 developer 的人，是不是我们今天如果想要比较好的工作机会，我们就必须去对这三项事情设法做我们的 optimization？因为我们大家都是要从事经济活动，大家都要讨一口饭吃。那即使我们知道说，今天我想要为公司的客户创造最大的价值的时候，我应该要去钻到 domain problem 去研究，根据我的 domain problem 提出最好的设计。可是我想想，哎，不行啊！我如果去提出最好的设计，不用一下 Kafka，不用一下 Kubernetes，我下次换工作的时候，我履历上就没有东西写。然后还有，就是换工作中间，哎，有没有可能，其实我应该去看的书是，
教我如何 debug 的书。可是哎，不行啊，我下一次投履历的时候，我要进的是我家前面的软体公司，他都会考很难的版本考，我是不是要花费例如说六个月的时间，每天去写口译的题？那当我们的文化弥漫了这样的风气的时候，就会让 developer 他花费很多的时间去准备白板考，然后去做履历的 optimization， 因为诱因人就是会对诱因做出他的反应。所以这时候我觉得我们就要去看一个所谓的 feedback system， 这个图就是一个 feedback system， 就是说你一个 system 它就是会对回收做出影响。那我刚才在探讨的就是说工程师，软体工程师他自己知道说今天他随着一定是经验累，他就说今天一个系统，一个软体系统，他必须对客户创造价值才是对的东西。可是他所处的文化的回收系统奖励他的事情是什么？就是他把他的学历弄漂亮，他把他写白板考的能力打磨到极致，还有他的履历要放一些很帅的技术。然后某种程度我会觉得说，这就是为什么工程师没有足够的诱因去追求高的 productivity， 因为一个坏的系统总是把一个好的人打败，每次都这样，这就是管理学我们大家都知道的事情。好，那我们要如何去改变这个文化？在管理上应该如何改变这个文化？那其实所谓的文化是怎样的概念？就是说，有时候就是说，我们人内心中的信仰就会影响我们的行为。例如说，我认识很多管理阶层，他们真的就是不是做软体开发出身的，所以他们就真的非常深信说，白板考也是写程式，软体应用管理开发也是写程式，白板考的能力一定跟写程式能力有很大的关系，很高的相关系数。然后，他们没有做过实证研究，他们就是说深信不疑，必然是如此。所以他今天他就是说，哦，白板考满分，哦，直接录用，然后其他的就要再百般刁难一下。好，那这种时候就是管理阶层他的信仰，他就会决定他的行为，然后他行为可能就会设计一个非常倾向白板考的就是招聘制度。那这种招聘制度，一间公司开头，然后其他公司说，我看别的公司也这样，然后这间公司以后，他的人资跳槽到其他公司说，我们以前在那间公司是这样的啊，然后大家知道这个文化呢，就从一间公司再传播到另一间公司。好，这个文化怎么形成？我认为讲，就是说，其实文化它形成它的根源在哪里？根源就在人们心中的思想。所以我们要改变文化的时候，其实我觉得就是从这个思想的层面来改变。那第一个，我们就是去移除所谓的认知失调 （cognitive disorders）。那什么叫做认知失调啊？就是说说一套做一套。什么叫说一套做一套？就是说，好，我们要奖励工程师的高生产力，然后如果你做的行为就是奖励改白板考，奖励对履历的最佳化，奖励学历主义，那我觉得这就是说一套做一套，因为这两件事并不一样。你奖励的是高生产力的生产工程师，跟你奖励白板考，这就是不一样的事。那所以我们今天要改变信仰，改变人的信仰之后，第一件事就要把这个认知失调部分掉。那再来还有什么方法？其实有很多时候我们没有办法去这么精确的定义什么叫做高生产力。好，那我们去选择公司里面最认真最像我们心中高生产力工程师的那个典范，我们去 promote 这个人。那就你就要设定谁是大家的榜样。那再来还有一个，当然是说，有的时候你真的就是公司如果想要改变既有的文化，它会需要来自外来者的协助。为什么呢？因为很多时候
文化这个东西，它就是弥漫在空气之中，我们活在里面，然后完全没有觉得它不对。然后我不知道大家会不会认同我这句话，但是我很怀疑说有没有可能，在我说之前，大家会觉得白板卡很正常啊，对你去说这句话很正常啊，不是大家都这样做吗？对，没错，大家都这样做。问题是这样是对的吗？这样子叫做你的 reward system 是奖励，软体工程师的生产力。好，那我来到今天的结论。首先我要说，软体工程师的生产力跟它的环境有关，并不是自己做好就好，这跟环境自然很有关系，因为到客户那边的才算是成效。然后呢，我今天在今天的这个 talk 里面谈到四个妨碍生产力的要素，分别是过早最佳化、mutable state 会改变的内部状态，然后管理阶层并没有去往往是管理人而没有管理不确定性，还有就是我们的文化里面对于生产力的错误的回收，我们的回收系统并没有针对高生产力而做出回收。然后我也对这四个obstacle 这个四个障碍提出了我的建议的解决方案，然后分别是之前大家可以看这个蓝色标题就是解决方案的部分，如果大家有之后重看投影片的话，然后最后非常感谢各位的聆听。好，这边呢有一些对软体工程师还有管理阶层的建议，对软体工程师的建议是这样子，专注于你的问题，而不是不停的去追寻 solution。然后对管理阶层的建议是说，你要去管理你的结果，而不是中间的那些 input。你要管理最后的结果，最后的结果是吧？你是不是希望你的软体工程师、贵公司的软体工程师都是追求高生产力，而不是对你运作最大化？No。你要去管理这个东西，而不是哦，我们家工程师那个白板卡都考满分啊！我觉得那个是 input 的过程，那不是结果。那么非常感谢各位的聆听，然后这边是这场 talk 的 reference，谢谢各位。